我们好朋友们说这是阿美族的歌，这首歌叫做《你一定独立邓》，我们要牵到我们祖先的手。这个意思是说，8月1号是什么日？各位知道吗？原住民族日。哦，感动，是原住民族日。所以这首歌在那个时候呼应说，每一个原住民应该要有原住民自己的名字。所以这首歌要唱给所有在座的阿美族。Ilay pungangan iso haw. Ai. Ano ilay to hawi? Panganganan pungangan numiso. Ai sa. Hai. Ano mafukin kita? Mafukir kita Tuhuri Norita Nomita Sama Nomita Kunika Mutu
Sasu alam duri dan romida。不要忘记，我们这一群阿美族。台湾有几族知道吗？台湾有几族原住民？好，不用怀疑，最大就是阿美族，20几万人口。最会唱歌跳舞的是哪一组？知道吗？最帅最漂亮是哪一组？知道吗？哎呦，感谢哈，谢谢。我们彼此约定，这首歌最后一首歌叫做约定，爱我们的土地，